美国在很多领域世界领跑，但随着中国科技发展，一些企业可与美国一较长短，比如华为。更有企业早已经赶超了美国，比如大疆。一大疆，美国心尖的一根刺。一直以来，美国围剿华为也瞄准着大疆。此前，美国政府曾明令禁止购买大疆无人机，也不允许盟友购买，并试图通过上千次的测试调查找出破绽，然而始终未果。8月21日，美国商务部国际贸易委员会发布了对大疆337调查案的裁决，决定不会对大疆进行任何禁令。铩羽而归的美国决定增加关税，限制大疆。面对美国的打压，大疆马上反制。你给我加税，我直接提高在美国的售价。也许少数的低端无人机可能受到影响，但高端机仍然销量坚挺。被美国制裁后，在美市场占有率不降反升，一年间同比上升了 2%， 达到惊人的 75%， 在北美更达到了 85% 的市场占有率，市值突破1600亿。抱歉，大疆产品就是这么受欢迎，美国加的税请美国自己买单吧。北美的大疆体验馆人山人海，更打脸的是，美国政府虽明令禁购，但美国军方却抢购了30架大疆无人机，随后又二次偷买了17架大疆无人机。美国向大疆发出警告的后，大疆霸气回应，我们技术的安全性已在全球得到了反复验证，你美国加税我涨价，你美国质疑我回击。高调硬气的背后是一家巨牛的中国企业，从零成长为绝对的行业霸主，完全是中国技术中国制造，能拆开的每个零件全部为自己生产，其尖端产品领先世界其他品牌2至3代。大疆到底有多牛？本月美国五角大楼成立了一个专门小组，对外宣称开展 UFO 调查，直属美国好海军。美国的这个 UFO 特别调查组的使命很明显，就是发现、分析和编制不明飞行物清单，据说可能威胁到美国的国家安全。然而我发现一个现象，凡有具有影像资料的 UFO 大多限于美国。其实明眼人都看得出，所谓的 UFO 就是美国的障眼法。与其说研究 UFO， 不如说美国披着 UFO 的幌子在研究新型的飞行器，而大疆就是横在美国心间的那根刺。看不惯又干不过，这几年大疆在全球开疆拓土，奠定了其在消费级无人机领域的王者地位，绝对的站在了行业的金字塔尖。大疆无人机有多牛？美国媒体给出数据，美国市场上 80% 的无人机都来自大疆公司。一向不友善的华尔街绿报也只能评价它先进的不像一家中国企业，这是一家全世界都在追赶的中国公司。2010年大疆月营收只有几十万，还是个毫不起眼的小作坊，但到了2013年大疆销售收入 8.2 亿，2014年达到了 30.7 亿，一年翻了近四倍。2014年11月大疆凭借着精灵系列无人机占据了全球无人机 50% 的市场份额，成为当之无愧的世界第一，之后便是一骑绝尘。转眼2015年大疆闯入了白宫，三白宫代言的中国科技。2015年1月的一个夜晚，一架大疆幻影从天而降，伴随着四轴旋翼的嗡嗡震动，停在了白宫南边的草坪上。不明飞行物夜闯白宫，这还了得？ FBI 立刻的展开了火速侦查，结果竟是一位美国政府情报人员在酒后操控无人机失控所致。也因为这起白宫坠机，大疆在北美掀起了狂潮。2015年很多中国年轻人在狂追 iPhone 6时，美国青年则更渴望拥有一台中国的大疆幻影。2017年大疆无人机已经火遍美国军队，当时美国陆军部曾无奈地发布声明，严禁使用中国大疆任何无人机及相关产品，而中国大疆则无比吃惊，我们从来没有和美军合作过啊。美国兵惜命，
无人机侦察终好过冒险亲临。况且大疆无人机好用又便宜，于是2017年几乎人手一机。更尴尬的是，美军封杀大疆后，用了整整一年发现根本找不到替代品。于是2018年8月，美空军特种部队只好打报告，希望特批采购35架大疆无人机。随着人工智能的发展，大疆又开始在农业、工业、建筑业、商业、电力、消防、安保、地图等应用领域发力。在日本，大疆实力圈粉10万日本农民，种田、播种、施肥、撒农药，样样精通。除了民用、军用，大疆还深受世界影响界的青睐。大疆无人机之所以火爆，根本原因还是产品的技术领先。2017年，大疆推出手掌大小的无人机，隔空挥手便能够操纵一切。请戴上飞机眼镜，大疆带你一起飞。目前占全球 74% 市场份额的大疆，已是消费级无人机领域的君王。看着蓝黑色的浩瀚汪洋，当之无愧的智者无疆。美国的军工科技之发达有目共睹，但其主要的侧重于军用无人机领域，在民用无人机领域却被后起之秀大疆超越。然而大疆开疆拓土的背后，领航人竟是个中国80后小伙，他叫汪涛，是平凡里起步的中国少年，白手起家，26岁在宿舍创业，7年成为了全球行业第一，身家450亿，亚洲最年轻的亿万富翁。他就是大疆创始人汪涛。1980年，汪涛出生在杭州，父亲是工程师，母亲是教师。少年的汪涛不算出众，唯一的特别之处就是格外喜欢天空。16岁生日，爸妈送给了他一架遥控直升机，只是这玩具不容易控制，一次坠机中高速旋转的螺旋桨划破了手，留下了疤。从那时，少年的心里埋下了制造一个能够自动控制的直升机的梦。2005年，汪涛在香港科技大学就读时，将自己的毕业论文题目定为直升机自主悬停技术。经过不懈努力，终于在毕业前夕完成了样机开发。然而在进行课题汇报时，飞行器发生了空中坠机，最终只拿到了一个 C 的成绩。然而这个中国小伙越挫越勇，他立誓一定要开发出一套成熟的直升机悬停。于是他跑到深圳钻研悬停技术。2006年，他开发出了一套样机，赢得好评一片，之后便开始自主创业，拉上两个同学，在莲花村一间不足20平米的仓库里成立了大疆科技公司，寓意智者无疆。2006年，在一个论坛里，大疆卖出了第一架无人机，成本 1.5 万，开价5万。当时同类产品价格为30至100万。大疆无人机无比亲民，2008年汶川地震，大疆无人机飞抵震区上空，拍摄了1000多张灾后照片。2009年，大疆完成了珠穆朗玛峰地区试飞，人类历史上首次在高海拔地区放飞无人飞行器。2013年1月，大疆精灵横空出世，这是世界第一款可以随时起飞的便携式无人机。679美元的超低价让其横空出世，大获成功。市场一旦打开，便是势不可挡。2013年10月，大疆发布精灵2，它携自主研发的摄像头飞上悬崖绝壁。精灵2大获成功，无人机第一次成为了大众广谱。2016年，大疆推出了精灵4，在精灵3基础上提高了机身强度和飞行稳定性。螺旋桨采用快拆式设计，可快速的装卸，首次加入了障碍感知、智能跟随、指点飞行三项创新，它被称史上最强的消费级无人机。没电前会自动返航，拿东西砸都砸不下来。五，汪涛成功开城，任正非是我最佩服的人。他曾在朋友圈这样写道：华为任正非
比任何一家互联网公司都强十倍。大疆也选择了和华为同样的路，狠砸研发。尽管以身价450亿，汪涛仍然每周工作超80小时。大疆坚定地选择着最难走的路，技术创新，中国制造。